马路上一名骑士呼啸而过，但仔细一看，他的头呢？骑士头部已经完全埋藏在树叶里头，仿佛是树头人。头部被树叶包住，骑士一遇到红灯，立刻把头歪一边，才能看清楚路况。就这样，一路往彰化大村园林市区方向骑，连其他用路人都捏把冷汗。买一棵树，但是超过人头，这样很危险，是蛮危险的。这样是应该是要用车子载了，不可以用自己。民众看了都觉得太危险。惊险画面发生在一号当天，有驾驶开车行驶在彰化台一线上，看到一名男骑士载着高度超过1.5公尺的盆栽。由于盆栽放在机车踏垫，树叶正好在头部位置，男子骑车时为了看清楚前方道路，不时得把树叶拨开，相当危险。高度不得超过驾驶人的肩膀，宽度不得超过这个把手外缘的这10公分。警方指出，男骑士明显违规，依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，依法可开罚300到600元以下罚锾。但再看一次这危险画面，为了载盆栽，惊险骑车上路，万一发生意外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记者陈胜伟、韩志兴、王柏英、彰化采访报道。